贝贝，看妈妈。贝贝，妈妈跟妈妈说什么？象，要看什么？象啊！妈妈放象给你看好不好？还是要看羊？要看什么？要看什么？跟妈妈讲啊，转过来。象啊！要看什么？要看什么？啊！贝贝，那什么？象啊！现在干嘛？贝贝，跟妈妈说象在干嘛？贝贝，睡觉。现在睡觉，那贝贝。